新台票最近起真侪国泰金控的董事长蔡宏图今仔是表示讲，台票起造成寿险公司避险的费用增加，也毋过因为有准备金额各法度来应付，今仔早起台股各有新台票的汇率嘛拢起。 12会期一个开盘，要是呈现压悬的走势，开盘是30.29块，早盘捌起到30.28块，起一角。不过台票起，即波从4月份就开始，这个月初2起到31.64块，初5有甲台票最近的观点30.145块，再来初6至初9拢伫咧30至31块咧起落。市场烦恼讲台票会价即个起遮凶，寿险公司避险敢会失效咧？ 避险方面的费用当然会增加。国泰人寿在4月底的时候，我们的净值比8%，RBC 还有300% 以上。避险是我们每个月都要做的事情，这个费用也是在波动。我们有一个准备金可以做一个会计上的处理。大概这个范围内，我们到目前为止应该都大家还处理的还可以。国泰金控董事长蔡宏图指出，过去10几年来，新台票换美金的汇率是伫27块半至33块，这届嘛无超过。伊认为讲台票起是一时的，中长期来看。 无问题，台票起到遮凶，毋但冲击到受产业，包括半导体、甲收益纯美金的 IP 产业，嘛会受牵连。因为科技厂报介绍拢是以美金为主，这嘛互伫要举行的鸿海发说会获利的表现引起关注。8月的金融市场早盘有起，台股大盘徛起哩21000点，捌起超过200点。台积电嘛小可有起，上悬有到962块。因为美国商务部伫启动半导体晶片甲设备进口调查了后，已经有收到各大厂的回应，有业者评估，这礼拜可能会有报告会出来，上近6月底实施晶片关税。卖进美国的晶片才有需要去美国生产，但是如果是卖到其他地方的晶片， 跟美国没有关系，当然就还可以留在台湾来生产。台积电美国厂整体的成本确实是增加的，那台积电的因应方式也确实就是用涨价来因应。根据美国半导体产业协会估算，关税增加1%，起晶圆厂的成本就会增加0.64%。晶片价销若起1块的美金，半导体小卖价销就会加悬3块的美金。这敢是会加速半导体产业链刷去美国，对科技业来讲也有变数。公司新闻台北报道。